视频开始之前先道歉，对不起。事情的起因呢，就是这个任叔和千亿的父子表盘套装，这个包装上面呀有2句标语，然而这句话我之前读成了 No 很喜 No Rider， 我原来以为的意思啊就是你不变身你咋成骑士啊？嘿 say， 其实照着拼音拼都能拼对。那么这个嘿 say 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 Hi say， 平城。嘿 say 的意思呢，就是平城的意思。哎，一说到嘿 say 和平城，我想到了狮王的一件武器——平城黑黑剑。也是为了加深一下印象吧，其实更多的呢，就是为了咱们的成王之路。第7哥的力量咱们已经获得了，但是还差这个形态下的一件武器。哎妈，这盒子有点变形，有点破呀！哎，这大平板呢，就是狮王的第7个装甲形态了。这盒子成色还行吧，都2202年了，和说全的平城黑黑剑可不好找了呀。那行吧，咱先勉强的看一下包装，然后咱们接下来开箱，来听一下它这个魔性上头的音效吧。啊，对，最后呢，我想说，人家有真正的名字，平城黑黑剑只是外号，人家真正的名字叫做超真回转剑。还有说明书，说明书咱不用看，我给咱直接演示。哇，它这个有点重量啊，这把剑沉甸甸的呀。这个剑尖呢和剑刃都是软胶材质，小朋友玩也非常的安全。那么 OK， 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来听一下它的音效吧。开机，果然呢，电池还得自己上啊。开机，按动扳机呢有斩击音效。斩击的时候呢，它这个剑身上的平城骑士 logo 就会亮起，相当哇塞！你拨动剑身上的表盘呢，它就会读取骑士的力量了。当然啊，这把剑呢也是可以外接骑士表盘的。打老疯魔狮王用什么表盘？哈，当然是用圣刃了。哎，没了。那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接上第7哥的表盘，让这把剑成为完全体。那么兄弟们，接下来呢，就让咱们嗨起来号码。你只有真正亲手拿着它，你才知道它有多魔性。哎，那么 OK， 这把剑呢，咱们就玩到这里。现在呢，咱们已经获得了平城黑黑剑。之前呢，我很早就有了那把狮王2阶形态下的，那是提头来剑。现在的话，咱们还差狮王的哪把剑呢？哎 ，OK 啊，那么接下来呢是咱们视频的全新环节——读评论时间。以后呢，每集视频即将要结束的时候，咱们就来读一下上一集的热门评论。啥时候测评假面骑士极狐？已经入手了，在路上到货就玩。更新是不是有点慢了呢？是，羡慕你们这些从小时候通过盗版光盘看过骑士还有战队的。我小时候除了龟漫，就一点特摄都没看过了。我记得特别清楚，2块钱一张盘。你知道那个时候10来岁小孩攒2块钱是什么概念吗？好不容易攒了2块钱去买奥特曼的光盘，我记得买的是泰罗奥特曼，放出来的是蓝皮鼠和大脸猫。这事儿我记一辈子。那么 OK 了，这期视频呢就读这么多吧，感谢大家支持哦。下一集想让我读到你的评论的话，那就多回复一些有营养的评论呐。好了，我是葵，我们下集视频再见，拜拜。